兴许很多人都看了《每日人物》竹笛安小庆那篇《香港为什么有那么多疯女人》文章，对于一个对贫穷、精神异常人士及女性穷追猛打的香港媒体大加批判，被不少朋友奉为佳作。不过以90年代中至0年代大盛一时的香港娱乐风气和运作来概括今日的香港媒体，似乎也有些模糊了香港这个他者的面容。不妨来看看香港作家阿黎对安小庆的回应。原文来自香港端传媒，经授权转载。2017年4月3日，吴绮莉前往医院看望女儿吴卓林。社 Imagine China 内地知名微信公众号每日人物竹笛安小庆在8月19日发表题为《香港为什么有那么多疯女人》的文章下称安文，刊登两三天即被大陆网民广传，阅读量达到10万加，不少人奉为警示佳作。文章里述了几位经常被媒体不论中港台嘲讽为疯人的女艺人的坎坷经历，从中批判香港媒体以致香港社会对贫困、精神异常人士以及女性的穷追猛打。这东方之珠一边崇尚父权的封闭性别观念，并吹捧资本主义的拜金思维，一边异化和打压弱势者，充分反映香港社会的矛盾与落后。作为长期关注性别议题并生长在香港的文字工作者，看着安竹笛主动闭关香港烈日媒体亦感到欣慰。过去我不时撰文批评香港媒体、网民和社会的狭跨我族之外的族群，在致误解而挑起两地敌对意识的狭隘情绪，而不是改革两地性别落后现象的动能，实在极为不幸，造成不幸评论者和媒体当然责无旁贷。在大陆，言论自由被高度限制，在影视新闻可大动笔杆的空间本应可借此切实地检视过去在华文社会出现的善劣采访手法，提出制度和文化上的改革。但若文章流于煽动屈服的民族优越感，满足于藏在空中楼阁的点击人数，可谓非常可惜。更甚者还把文章的意义都删除，媒体自身也前置思想，在微信文章下进行评论，需要向该文提交申请。我的友人对阿文的批评就没有入选留言，他也对此感到愤怒。我仅在此摘录作结，很不喜欢这篇文章。如果作者要写批判的人类学观察，标题至少要改为《是谁制造了香港的疯女人》。现在的偏颇只会误导读者，进一步撕裂陆港矛盾。所以不出所料，读者说反正香港给我影响最深的就是狗仔，好多正儿八经的记者没有。其实大陆也一样，他却说的好像香港才独有这现象，感觉是瞧那资本主义的罪恶和腐朽，咱们共产主义国家才没有这些。作者阿黎关注性别议题的自由撰稿人来自香港人，标题阿黎是谁需要香港的疯女人，回应每日人物请别处的浪游者们喝杯咖啡吧。一群浪游在别处的人行走列国洗涤三观，捍卫开放社会热爱，并嘲讽人类可关注我们爱性别观对香港社会的厌女恶习，可谓恨之入骨。但这种同仇敌忾并不能使我认同安竹笛对香港的看法。要评论一个社会的现况，首先要有较全面的观察，以作论据亦要留意所持的论据是否能反映当下。安竹笛以90年代中至0年代大盛一时的香港娱乐版风气和运作概括香港媒体，并不分时代的总结整个香港社会的普罗心态，却是目光高远，但也因为站得太高太远，在挥剑笔撒狗血时却也模糊了香港这个他者的面容。我将在此文阐述三点以回应安竹笛的文章。一、香港娱乐媒体和社会对疯女人的执迷程度。二、香港媒体和社会对父权代表人物疯癫及精神疾病的看法极其转变。三、批判的方法与伦理。在拆毁阁楼时，先要留意这个阁楼是否建筑在空中楼阁之上，香港有多需要疯女人。这种争相刺探明星隐私的八卦文化，随着香港娱乐工业的衰退和印刷媒体的没落而慢慢退潮。当下的香港社会并没有如安竹笛所想的如此迫切的需要疯女人。阿文的椅子
源于本月8日传出成龙与吴绮莉的女儿吴卓林的拾荒传闻。安竹迪在开首挥出一句，小龙女吴卓林又上热搜呢。我急声出疑问，是哪里的热搜？我分别以 Google 和百度搜索吴卓林，并把时间设定于2018年8月8至9日期间。首三个结果分别是谷歌与百度截图对比，8月8日到9日 Google 都是日报吴卓林拾荒或网友评论，澳门日报官网同女友流浪加拿大吴卓林被指拾荒或活明报吴卓林被指垃圾站拾荒网民评论，他去超市购物百度吴卓林为什么离家出走被曝卖垃圾为生，是真的吗？吴卓林被曝卖垃圾骨瘦嶙峋又嫌了网友不值得同情，成龙不要吴绮莉不理，吴卓林卖垃圾为生，明星们都猜到了什么呀？单看标题百度的三篇文章仿佛认定了卓林拾荒的惨况，跟微博的热门文章相类似，但港报媒体却有澄清平反。我在以会客新闻 WC News 大型新闻检索库，在香港四大报章苹果日期、明报、东方日报和星岛日期搜索吴卓林，发现与他拾荒有关的文章只有三篇，而在 Google Trend 一未见吴卓林达到过往的热搜高峰。在百度，有关卓林的网友正在热搜标题中打五星关注度，那是吴卓林与女友落魄现身截头图，端传媒设计部微博截图事实上，香港人确实有落井下石的犬儒一面，不少人也有对艺人明星说三道四的嫌疑，这种烈性与在90年代中至0年代中期星报一时的八卦杂志和狗仔队文化息息相关。那时候专门揭人隐私的狗仔队令不少名人明星提心吊胆，一嗤之以鼻，在娱记的喂养下，许多香港读者都认为观看名人私吻是天经地义之事，甚至理直气壮的对艺人特别是女性不论疯癫与否狠狠的评头品足。当时不少八卦杂志对安竹笔所提及的蓝洁瑛、关淑怡或吴绮莉等冷言讥讽，不少字眼不堪入目，各位劣质。然而这种争相刺探明星隐私的八卦文化随着香港娱乐工业的衰退和印刷媒体的没落而慢慢退潮，当下的香港社会并没有如安竹笔所想能如此迫切的需要疯女人。我以会客新闻在七本主要的八卦杂志中分别搜寻几十年来蓝洁瑛、关淑怡、吴绮莉和吴卓林的新闻，发现只有吴绮莉在三个年份里的新闻每年超过50篇。整体而言，香港的八卦杂志和狗仔队也渐渐买少见少。2015年端传媒曾报道香港狗仔队行业细微，前狗仔队直言香港娱乐圈衰落根本没有劲爆新闻，而报道亦指出不少新闻封面主角都是90年代的明星，当中谈及的八本杂志中 Face 忽然一周和三周刊先后在2015年和2016年停刊，于95年创下16万销量的一周刊，2018年只卖出2万本，并于同年结束纸版图。端传媒设计部这种零落与素条与安竹笔笔下兴奋而热烈的围观景象相距甚远，香港人眼中的大哥与疯人却是不论是娱乐版还是其他版面，香港传媒的性别平等观念及对弱势社群的报道手法绝对有待改进，但并不如安竹笔所言的一无是处。安竹笔写道，在香港仰仗雄性的雄厚资本和权势，雌性只要乖巧顺从就能在这个由金钱打造秩序、由父权笼罩一切、崇拜异性恋的一夫多妻、宽容性别交易和剥削、常年公开羞辱、踩踏和鄙视穷人、疯女人、不听话的女人的地方优雅的生存，并被香港社会和群众奉为典范。实在，作为香港读者，我不会以《环球时报》概括中国社会。同理，有识之士又怎能以娱乐版或港剧单方面总结香港社会？最起码也要看看香港网民的反应吧。以安竹笔大篇幅提到的野狼成龙为例，若稍有与香港人谈及大哥的经验，大概能遇上不少讨厌成龙的港人。在 Google 搜索成龙，第三个结果就是由香港本的网民
左边写的香港网络大店成龙吊木，当中成龙的绰号或昵称是大哥、成虫、银虫、银龙、房世龙等，以讽刺他到处留情、不负责任。乔木中更收集了历年来成龙被人耻笑的事件，远比安竹笔对成龙大哥的描述刻薄和猛。反之，安竹笔提到的四大癫王之一洪朝峰，近年来以甚少被标上癫人的称号。最近一次在本年三月的访问里，本地媒体以凤凰涅槃、玉或重生去形容现年58岁的洪朝峰，正面报道他20年来抵抗躁郁症及照顾病母的经历。我并非要以这些例子去证明香港媒体一改过自身无可挑剔。确实，不论是娱乐版还是其他版面，香港传媒的性别平等观念及对弱势血群的报道手法绝对有待改进，但并不如安竹笔所言的一无是处。实际上，艺人和记者也会换代，文化与观念的前景往往由人所推动。2018年的8月，香港失去了才华横溢的音乐人卢凯彤，但他的勇敢也改变了娱圈文化，甚至某程度上转化了社会对精神健康的观念。自他在2015年公布患上躁郁症以来，媒体对他患病经历大多正面报道，包括娱乐版和花边栏目，在批判围观还是在消费疯癫。如果你认为港媒揭人隐私、直播这些可怜人的生活悲苦是卑劣的，那么为何还要情文并茂地展示这些疯癫与伤痛？批判媒体的不足是推动社会进步的必要之举。然而，在甄别批判对象消费他者与跟批判对象一起消费他者之间，界限有时非常模糊。大学三年级时，我修读媒体与伦理课，老师以批判媒体行为作为报告题目，有同学以台湾一位女政客与已婚情人劈腿况被偷拍，并制成性爱光碟广传媒体做报告。同学在开手前竟然要在全班面前播出光碟片段以作引子，气得我离开课室。那时我想，既然你批判偷拍不到，得何以要让我观看这些不道德的片段？在我阅读安竹笔的长文时，这种相似的愤懑感爬升心头。阿文以大篇幅巨细无遗的铺陈出癫人蓝洁瑛、关淑怡、吴绮莉、吴卓林、洪朝峰、陈宝莲等人大起大跌、曲折多难的故事。然这些故事均不由采访而成，却是引述许多在不同报道撷取而来的专访段落，再加以剪辑为安氏叙述。先不论这种不加注、不注明出处、便收为己用的评论书写方法是否合乎传媒伦理，我更想提出的是，如果真要批评港媒的报道手法，理应在阅读这些八卦后，把劣质的报道手法归类并加以分析，针对和展示的重点应是有问题的采访手法本身，而非安竹笔笔下名人最隐私的悲痛心事、疯癫细节，以及安竹笔对这些名人的悲惨人生的主观意见和感慨。如果你认为港媒揭人隐私、直播这些可怜人的生活悲苦是卑劣的，那么为何还要情文并茂地展示这些疯癫与伤痛？如果不能警惕消费精神病和女性的写作倾向，在安竹笔写这种批判文章时，很容易会成为以批判之名行猎奇之实的虚伪行径，令读者安坐在虚搭出来的道德高地，泰然安乐、自我感觉良好的品尝消毒蒸馏后的狗血八卦新闻。在这想象的他者无助社会进步事实上，把香港想象为封建的、疯癫的，说他是满清或保港，没看作是华人圈最没道德的，都是一种对他者的异化与投射。难道又要回到社会主义时期用小画册渲染香港为罪恶之城的年代吗？当我打开安竹笔的文章，看到蓝洁瑛的照片时，心中冒出的第一句话是重金蓝洁瑛出理讲呀，还把蓝洁瑛当话题吗？细读文章和读者汹涌的留言后，我仿佛感觉到一种大陆观众，特别是7、80后对香港90年代流行文化的深厚情意结。在我搜索安竹笔文章的出处时，发现一个有趣观察，文中引述的故事片段大多出自大陆转载和报道的娱乐新闻，
想不到今天还有这么多大陆网站在传阅90年代港星的疯癫经过。说实在，蓝洁瑛、关淑怡、吴绮莉、洪超峰、陈宝莲等港星，对大陆甚至香港的90和00后而言，估计也颇为陌生。有兴趣戏阅的，大概是由这些明星伴着成长的7、80后。我估计安竹笔也是这一代人。从阿文和留言读者的评论中，我看到一种掺杂了对90年代光影香港的青春怀缅，对资本主义的极端歼灭，既鄙视香港却又对他怀着征服欲望的复合心理。事实上，把香港想象为封建的、疯癫的，说他是满清，或把港媒看作是华人圈最没道德的，都是一种对他者的异化与投射。难道又要回到社会主义时期用小画册渲染香港为罪恶之城的年代吗？建构这种劣质香港想象，为时可以增进自身的民族优越感，但也可能阻碍了自身进行反身性思考，从自我批判以至改革制度的可能性。围观别人，围观他者之痛，不也是围观吗？安竹笔在文中写道，在场年热衷于展示疯癫和围观疯癫的背后，隐藏的不仅是香港资本主义消费社会对贫穷的集体焦虑和阶层下跌的群体恐惧，还有长久以来香港坚固的父权和男权社会系统性物化、侵害、剥削和消费女性的积习。但把香港换成大陆，其实也是中肯形容。大陆娱乐圈对女性身体的物化和剥削，就业市场的性别不平等，以至于来势汹汹的强迫性鼓励生育政策，比起娱乐新闻更加迫切的侵害中国女性甚至男性的生存和命运。事实上，香港人确实有落井下石的犬儒一面，不少人也有对艺人明星说三道四的嫌隙。这种烈性与在90年代中至0年代中期星报一时的八卦杂志和狗仔队文化息息相关。然而，这种争相刺探明星隐私的八卦文化，随着香港娱乐工业的衰退和印刷媒体的没落而慢慢退潮。社 Arendt MSP Get Your Images。 其实，并非所有大陆网民在阅毕阿文后都一面倒，都把香港想象为恶并群体攻之。一些民众更关注的是社会文化制度中存在的性别不平等及厌女情节。若大陆民众则等对公益平等的良好意愿被扭曲作爱，